满江红，登黄鹤楼有感。宋·岳飞。遥望中原荒烟外，许多城郭。想当年花遮柳户，凤楼龙阁。万岁山前珠翠绕，澎湖殿里笙歌作。到而今铁骑满交鸡，风尘恶。兵安在高峰恶，民安在田沟壑。叹江山如故，千村寥落。何日请缨提锐旅，一边直渡清河洛。却归来再续汉阳游，骑黄鹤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黄鹤楼上遥望中原，荒草淹没的地方有许多城池。遥想当年，城中花团锦簇遮住了视线，柳树成荫掩护着城墙，楼阁都是雕龙砌凤。万岁山前澎湖殿里，竟是一派宫女成群、歌舞升平的热闹景象。如今胡虏铁骑却践踏包围着京师郊外，尘沙弥漫，战事凶险。士兵在哪里？他们血染沙场，鲜血滋润了兵刃。百姓在哪里？他们在战乱中丧生，尸首填满了溪谷。悲叹大好河山一如往昔，但千家万户流离失所，田园荒芜。自己何时才能请缨杀敌，率领精锐部队出兵北伐，挥鞭渡过长江，扫清横行交际的胡虏，收复中原，然后归来重游黄鹤楼，以续今日登临之兴。